侠，侠，给爷爷们上点酒菜。一会儿我就指挥那个老家伙，告诉他三爷把事给办妥了，让他赶紧过来见面。哎，二位客官，久等了。我是老板娘琛琛，二位客官看着不像本地人。我们是做买卖的，路过此地。这个店就老板娘一个人吗？当然不是啊。阿勇，出来给两位客官打个招呼。这位是小女的夫君。这是我的儿子长木，吓着二位客官吗？你儿子很可爱。我做的不是你的儿子。可惜了。可惜什么？那可是他最喜欢。这身皮囊我喜欢。雾隐门那老头就藏在这个镇上，他已是苟延残喘，逃不出去了。甲还在他的身上，我们必须赶在雾隐门之前找到他。Thank you.
儿跪着呢，打碎了你赔他行吗？什么呀？你叫不叫？不叫！你不叫！都看清楚了啊！他把我茶碗打碎了，该不该赔？真不知道是怎么教出来的。没用的东西。你说这人啊，没事就站起来。我的人你也敢动啊？他！你要是再多说一句，我就把你们爹的烂事全抖出来。好。现明天备好礼物，给小跳子道歉。不然我见你一次打你一次，听明白了？好，滚！你休得我气死！跟没跟你说，这整个罗刹镇只有我能进，跟了我三四年一点都不怂。你怎么这么怂？说说吧，那假名为什么欺负你？我叫他老大，你不跟他混。这不同，您尝尝鲜。那你怎么不叫啊？我就不叫，辛苦了。我小跳蚤，就你一个老大。看不出来啊，你还真是个好跳蚤。这不同，尝尝我做的烙饼。谢谢。所以说，人只有强势才能得到别人的尊重。烙饼。啊。至于这些，就送给要饭的吧。那你们干嘛还收啊？我可以不收，他们敢不给吗？啊？别想了。谢谢周捕头。大闹刘三省，夜闯皇宫，这宝鸡品琉璃盏，现已投胎至我周县附近，有臣妇过来此道为者，赏千金。本镇值守何时可到？快了。不等了。同门此次召集各位前来罗刹镇，是有重任于此。盘古墓之事，想必大家都有听闻，情况岌岌可危。不幸中的万幸是天老前辈带着甲逃了出来，他一路躲避妖人的伏击，最后元神暗示在这罗刹镇，如果被毕方先找到他，必会持甲堪忧，后果不堪设想。追查大盗刘三省由我负责，城西郊枯井无头尸案，大风、小何你俩去查。是。豆腐房孙奶奶家狗丢失的事儿，我去吧。好，那就让周彤去查。有事留意，无事散场。是大人。你的事儿
自己看着办。小姐，老大，好了，滚吧。好嘞。我是在说他，那就是你，你滚。哦哦哦哦哦！童哥，童哥，这个是我托人好不容易才弄到的珍贵物件，今天特意献给您的。拿走。这个说是传奇故事当中雾隐门泥塑，相传是熟识雾隐门的工匠制作的，知道您好这个，所以哎，可惜了。起来，坐没坐相？你终日无所事事，追求那些子虚乌有的东西，不经一事，当不快也只是混日子，快把我的脸都丢尽了。你到底怎么想的？您不就一直是这么想的吗？每天派给我一些鸡毛蒜皮的事儿，觉得我只能做成这些。这么多年都过去了，我习惯了。不积跬步，无以至千里。你从不踏踏实实，一上来就想做大事、办大案。你有那个本事吗？你怎么知道我没有？我告诉你。你以为当个捕快很容易吗？你肩负的是百姓的安危。在没有完全明白这份责任之前，你什么事都办不成。办不成？那是因为你什么都不给我做。我告诉你，三天之内，我把刘三星抓在你面前。所以说呀，想要找刘三行，只能来这种地方。等我。哎，走路不长眼啊！来来来，继续喝。马上。来，不要，来来来，好好好，干了啊！喂啊！接着喝，怎么样？好样的！先过来，不行，来来来，再喝一杯，哎，请啊！马上，听说三爷来了，见着了吧？啊，快快来，等你哦！来来来，大哥多喝点啊！讨厌你！来来来，喝酒。听说三爷来了，见着了吗？马上。谁啊？滚！来，一块喝一个。来，快继续喝啊！你们。马上，马上，马上啊！听说三爷来了，见着了。还他娘的三爷，
鬼影都没见着一个，害老子在这白耗了两天。说什么？滚蛋！三爷怎么了？你他娘的谁啊？是你爹！哎呦！是兄弟们，我出钱，给我揍他！知道我是谁吗？知道，知道，还是不知道？江南屠夫，跳槽大盗，知道吗？我原来您就是久仰大名，这那是我小弟。本来这次三爷呢，是我来给他踩盘的，但是因为有事耽搁了，这才轮到你，所以把话说清楚，越详细越好。是，三爷给我来信说，让我在这八角酒馆接应他。这我的人眼睁睁看着他进来了，这结果你说是邪了门了，你说。没想到刚进镇就有大收获。联系本镇的物业门值守，今晚见面。忘了吧。
来，马上，马上。小二，来了。您的酒。好，来来来，副官，您的酒。大哥，大哥，不好了，家里出事了！家里出事三行的铁证。大胆周守义，罪证在此，你还有何话讲？勾结盗匪，盗窃玉物，暗律，当斩满门。住手！这东西是你给我的。你谁啊？周同。大人，他就是周守义的儿子周同。对，周同。我看他必是合谋，不然他为何强装如此？他心里一定有鬼。不，一切都是我做的，与犬子无关。待下去。大人，爹，大人，你们这是诬陷！这东西明明是你给我的！胡说！整个罗刹镇都知道你我不和，我怎么会送东西给你？停！你八抢民女，欺负百姓，把人揭发！大人，不是这样。好了，好了，好了，还不让这兔崽子给咱家老实老实！有为啊，在。打今日起，这县令的位置可就归你了。咱家累了，那些乱七八糟的事情，咱家也懒得管了。强宁，不要，爹，你拦住他！爹，来，使劲打，往死里打！不要死！而且还受了重伤。本门门规不可利用本门法纪插手人事争端。我知道，可是他是个好人，他真的是个好人。师姐，人世间千万事，我们只是世外客，他有他自己的生活，对吗？这几年都是他在照顾我，我不能不管他。Thank you.
把此生此符放于他身，关键时刻能救他一命。我们有更重要的事情要做。三爷，你可让我好找啊！银子呢，我已经给您备好了。东西拿出来吧。假的那个已经让姓周的入了狱，真东西我得往上交呢。要不然，我这县太爷的位置也坐不稳呢。年轻人，我有点冷，能让
知道什么是奇门遁甲吗？天然界中各物象可归五行与阴阳，产生发展及变化，一切属性全包纳。奇门是包罗万象之法技，甲是力量之源，可只有甲对于奇门之外真正的威力才会显现。周彤，你明白了吗？周大人，我来送你最后一程。吕捕头，周彤现在何处？不知道啊。希望他跑得越远越好，跑远了，才会有一条活路。
怎么回事？不知道。生死由命，别过来，快跑啊！爹，你骗我！周彤。生死符，雾隐门的人。
这里已被我设下暗帐，他们跑不出去。这小子，他会来找我的。 我骗了你，我知道了。周彤是吧？我们发现你体内有我们雾隐门最重要的一样东西，我们称之为甲，应该是我们的老前辈在临死之前传给你的。现在摆在你面前的有两条路：其一，立刻就去找你的仇人为父报仇，门就在那儿，没人拦你；其二，有我们几个人传授你奇门法术。 带你学成之日，就是你进雾隐门之时。到时，我们自会按照门规除掉那些人。你自己选吧。好，我选第二条。我们四个现在就是你的入门师傅，叫师傅。 师傅，叫四遍。师傅。
奇门遁甲最重要的奇门法技就是阵法。奇门遁甲最重要的奇门技就是符咒。小子，好好学。遁甲最重要的技法就是力气，没有力气怎么旋绕成魔？不用我说，你都知道御巫之术，厉害吧？到你了。怎么摊上这么个废物？我也没就没这么不开窍的徒弟。这要等到什么时候他才能完全掌握奇门技法把甲取出来呀？要不然咱们直接用入念法把甲取出来得了。入念法需要宁静的内心才行，他现在不行，一旦出现差错他整个意念都将受损。大师兄说的对，这对他不公平。哎呦，你什么时候来的？四位师父，你们再多给他一点机会吧，天老前辈选中他不会是没有原因的。有心事？没有师父，我从小的愿望就是加入无影门，这愿望马上就要成真了，我能有什么心事啊？我家人也是被妖人所害。记住，仇恨告慰不了逝者。你最爱的枣糕。我就知道你会饿。其实呢，我之前一直都好想告诉你，我就是无影门人，可是我不能说。现在好了。哎，咱们俩认识多久了？3年零163天啊。这你都记得？那当然，每天都很开心的。天天被人欺负有什么好开心的？因为你对我好啊。哎，你说你明明身怀绝技，不用被人欺负，为什么每次都不反抗啊？因为我是雾野门人，雾野门人不能将法技施与凡人之上，这是无影门人的规矩。
那你救了我，这算不算破坏了规矩？你不一样。我有什么不一样的？你就是不一样。他们四个都有东西教我，你会什么呀？我会遁术。不过啊，我的法术不是学的，是祖传的。你看，这叫天遁符，是我家祖祖辈辈传下来的法器。有了它，我就山河陆地，咻咻咻咻，任我穿梭啦。它像我身体的一部分，它到哪儿，我就可以到哪儿。有资格成为雾隐门人，今日我们接你入门。雾隐门规第一条，天降大任于我辈，必要立誓于私，不可有异。雾隐门规第二条，不可利用本门法技插手人事争端。雾隐门规第三条，门人之间不可产生私人情感。雾隐门规第四条，不可居功甚傲，泄露身份。以前从来没想过自己能加入雾隐门，今天愿望实现了，咱们庆祝一下吧。今日周彤入门，但也无妨，不过下不为例。太好了。师姐，这一杯我敬四位师傅，干。干。
明日一早，我们四个会助你做五行大阵，帮你取出体内的甲。没问题。我真没想到，有一天你也成为我们武影门的一员。老大，不，老弟，叫师姐。师姐。哼。好酒。再来一碗，不醉不归。干杯。下不了手啊，我帮你。劲那么大，有。接下来会有点疼。
没了甲，你就是个废物，陪你爹去吧。是从我父亲被杀的那一刻，报仇就是我的责任。现在不知小跳蚤死了，如果被毕方打开封印，那么千百万无辜的百姓将会遭殃。那他们的性命又是谁的责任？如你这般报仇，根本无法告慰逝者，怕只是为了自己内心的安宁，还是自私罢了。真正的担当，是不管内心有天大的不甘，都会选择那条正确的路，即便会孤独，甚至会永远孤独下去。在你明白这些之前，你都不是一个合格的雾隐门人。
消灭毕方，除魔卫道。就凭你们！相识的那一天吗？那时候我受人欺负，你路见不平，然后我们俩就像现在这样被关在一个黑黑的屋子里。你一直担心我怕黑，就一直一直陪我说话，直到天亮。你是因为我没本事救你出去？不不不，才不是呢！我不怕黑，那绳子也收不住我。但我却从你身上看到了更坚韧、更强大的品质。那不是你爹给的，也不是雾隐门给的，是你本来就有，与生俱来的。这就是你与其他人不同的地方。老大，我相信你一定可以的。可是我现在连个书房都打不开。
你看那团火烧得多旺，风可以使它烧得更旺，也能让它熄灭，但决定它的从来都不是风。那是什么？先向前，定会到达彼岸。真正的人呢，是不管内心有天大的不甘，都会选择那条正确的路，即便会孤独，甚至会永远孤独下去。只有当甲遁于奇门之外，才能显现真正的力量。对不起各位，我来晚了。正式介绍一下，雾隐门弟子周彤，代表雾隐门，消灭你。不可能，这是无在于体内，你怎么会？真正的力量，是只有失去以后才能明白，对重新拥有的渴望。所以此时，此地。我即是天地，我即是万物，我即是奇门遁甲。跟你说了你也不懂。这是我大师父教我的。这是我新法师父教的。这是我瘦猴师父教的。小吊子向你们好。不好意思啊，四位师傅，又没忍住来报仇了。
下不为例。明白。你还没收呢，快点吧，这雨越下越大。哎，啊，就走了，就走了，回去了。孙奶奶，哎，啊，周捕头，哎，您孙子我给您找回来了。哎呀，是啊是啊，周捕头，谢谢周捕头啊，没事，谢谢周捕头，我找了他好久，我终于找回来了，哎，回来就好，回来就好。落水之中出现妖洞，妖族入侵，总门需要你。到底是什么妖魔鬼怪啊？还非要本大爷亲自出马？不想疯了又不吹，也没走过江湖。刀刀刀，快点来个师傅，也许我也是个教徒。听说高人都穿着白衣服，怎么只是个大叔？也许坠入大雪要刻苦，没事打坐又是画符。可我心发口却背不熟，看来只能走向师傅。他说西门中有个秘书，断线风雨一场苦，阴遁阳遁去看不清楚，你要带地主见证看断盘是离对，共生经验或神谷，当你公主下凡不看这小夜更功夫。穿的不想疯了又不缺，也没走过江湖。刀刀刀，快点来个师傅，也许我也是个教徒。听说高人都穿着白衣服，怎么只是棵大树？也许坠入大雪要刻苦，没事打坐又是画符。可我心发口却背不熟，看来只能走向水壶。他说七门中有个秘书，三线风雨与刀骨，阴遁阳遁去开悟，心中你要带地主见证看断宽虚离对，孤身经验或散步，当我单独下散步，看看小夜灯功夫。三步，看见小夜灯功夫。